选择直线工具，绘制两条相交的中心线。选择圆工具，绘制半径大小为15的圆作为基圆。选择直线工具，绘制基圆的一条半径。选择阵列工具，将上一步绘制的半径阵列为24个。根据推杆的运动规律，删除推杆远修以及推杆近修两个阶段的阵列半径。选择修改拉长菜单命令，将阵列后的半径按正弦规律延长。选择样条曲线工具、圆工具、修剪工具，完成整个凸笼理论廓线的绘制。进一步选择直线工具、图案填充工具、修剪工具、删除工具等绘制推杆，并完成整个凸笼机构的绘制。